常话，日本天皇保有台湾所有权，美国总统握有台湾占领权，美国总统有责任循万国公法实现台湾地位正常化。二，台湾民政府的主张是遵守国际法，包含万国公法、国际战争法、旧金山和平条约。三，台湾民政府的立场是不使用暴力或武力，促使各种方法。哎，各位同心，大家晚上好。台湾民政府啊，现在就是很敏感的一个时代。咱现在上界重要的是已经在发这个旅行证件。顶礼拜甲顶礼拜吼，我咧甲美国喊话，我甲美国喊话讲哦，你若果无爱提资料给我吼，我就不爱做啊，会有效呢？伊即马足惊我歪做，当然无可能啦吼。安怎讲呢？现在美国有跟我协商啊，接掌政权以后吼，要求我阁留三年甲五年啦。三年甲五年足长的呢，你敢有赞成？有啊。啊，但是我真歹呢，你若做唔对，也会严厉处分呢。啊，所以即马已经协调啦吼。就是讲接掌政权，我要继续留任三年到五年，那较大诶，互别人去做啦。我做秘书长，啊，干咧国安参谋联席会诶，即个秘书长还是主席就好啦。这两天啊，向阳我接到美国一寡物件，我互你看，我甲你保证，你拢捌看，我嘛捌看，来互你看。我接到什么物件？你看哦，这个物件你捌看过无？捌无？就是1952年，琉球国较早，琉球去予美军占领的时阵啊，伊发这个。这个是哈 ，Certificate of Identity， 就是证明呢，身份证的证明呢，给琉球的人。咱台湾嘛有呢，你要看哈，伊叫做琉球 Island， 琉球岛屿。但台湾伊无甲你讲岛屿哦，伊讲台湾 Territory， 台湾领土。这个物件，他们讲我以前我冇看，一个甲张吼，可能惊我死的款，资料就来啊。有个人最近有人伫网顶甲咱的同心讲吼，你叫秘书长讲有 USMG 啊，无有美国军事政府啊，无根本就无迄个单位。我讲这个在家。你有看无 ？USMG， 美国甲今日无撤退，啊，这个物件会撤退无？不会啊，啊，有清楚无？凭你讲的没有用，有图为证。琉球甲台湾是同款的地位，但是无啥同款哦。伊只甲你写琉球 Island， 这边讲 territory。台湾领土，啥台湾领土？因为台湾这块土地不是美国占，是美国的，是完全不一样。来下一张，嚯，这张较是趣味。我以前在上课，拢给你看这张，对不对？这张啊，我死都看袂到啦。虽然我研究这么久哦，这张我看了我都提不着了，但是我提不着哈，我有上课跟您讲过，我这张台湾的旅行证，也卡署名下台湾列岛美国民政府，但以前我不爱讲，较不爱讲的啊，因为
咱有一挂人吼，双人工啊，都要家己去开零店，都要变成台湾什么自治政府啦，什么续日会啦。所以有真侪代志吼，我不要讲清楚，但因为咱即摆旅行证件要发啦，所以我可以开始很公开讲，给大人知影。你看啊、哦、United States Civil Administration of Taiwan， 美国民事政府在台湾，这个下意思。啊，你看了足趣味有啊？这张以前真正四百，给你看，这种唯有由那个最高机密哈、哦、解密出来给你看，我这张。我们的旅行证件就合法，咱即摆迄张旅行证件哦，我即摆暂时无互你看，你要原谅我。我即摆若互出来吼，马上免明仔吼，马上有人伪造啦。我无甲你骗啊，咱的身份证吼，咱一日出来吼，都遐戆人伫迄个周围讲吼，迄是秘书长因楼卡的印刷厂印的，哦，足多人相信的。啊，好佳哉！有一阵啊吼，迄即、這个乱乱乱乱要超几半呢。啊，最主要呢，就是要甲咱挡，互咱呐申请的人较少的。啊，真正挡了，有哪有成功啊？咱头一年吼，才一千个人申请尔，一千个，咱即马四万几分啊啦吼。但咱头一年啊，2011年到2012一千个。哦，美国迄个国安局迄个公司气到要死，讲 no， 我要关掉，我要关掉，我不要等你啊！我那去拜托，继续搁印，来下骹搁一张。我从他拄啊，你都看到 USMG 嘛哈，美国军事政府有啊嘛哈。啊，这个也做，这个等于台湾民政府，美台湾列岛提掉。美国协调，就是台湾民政府。啊、你听有无？咱若一声就用这个吼，我台湾人可能无半个，大家看无。台湾人偌戆，你敢知影？70年吼，戆到未白昼。我无甲你骗，你即摆有一出迄个电影，迄、那个电视的连续剧，你毋来你看无？叫做《花旦》。《花旦》即摆做到第10集。花旦在做啥？在做台湾民政府。因为我跟你讲，你连讲话真奇怪。喜欢做台湾民政府，其实伊就在做哈日本的明治维新的时阵，为一间小小的补习班发展明治维新。啊，咱嘛敢那这个华理学院，敢那不是补习班的，我是补习班的头啦。明治维新的迄个头吼，是叫做吉田的优希达。啊，迄个是犯罪的人。啊，日本的幕府哦，下令叫伊讲，你伫厝内底，你一骹步都袂当出去。哎，嘛遵守呢，敢那袂输我啊。中华民国甲规定讲，唔是规定，也是我啦，我家己无要出国啊，因为我若出去，伊袂法转来。开始在海外的流亡，我不要讲呢。两年前，内政部写公文给我呢，台端为什么不出国？我们可以帮你办。你捌接到迄款文无？啊？内政部要替你办，你何里出国的？有够好呢！啊，海外足侪单位甲我讲，要邀请我去呢，要出机票，要出旅馆钱呢。我都不理我讲，伊想讲我这个秘书长跑了要去 ，no， 我当然不会去啊！我跟你讲，迄、那个花燃啊，燃是燃烧的燃啊吼。人讲迄、那个火当你红的时阵吼，家己要烧伊家己，就是牺牲伊家己啦。日本迄当阵伫幕府的时阵哦，是一个足落伍的所在，迄当阵的经营甲清朝差不多，清朝迄当阵所谓。列强拢在甲攻击，鸦片战争、八国联军、什么外国军拢甲拍，伊拢也欺负日本。你唔通看伊侦察因啊，因讲我们一定要自己起来。啊，日本哦，特别死啊，伊拢唔知啊。
所以日本人哦，你看影响足少年呢，很年轻的参加那个，因为日本的幕府跟皇帝是无同款的，遐少年啊看看吼，开始主张讲幕府你要结束，你要将权力交予天皇，按去帮忙天皇将这个幕府给打败。啊，本来幕府是军队较济哦，但是日本天皇吼，又是有正嘛，正气嘛，天皇的旗啊举起来，打拢走，啥呐？天皇吼有一种的民，那个正义之气啊，所以军队还没拄到先走。啊，所以这个日本天皇将这个权力提倒转来，了后伊开始宣布这个明治维新，就是一切拢去学这个西洋的啦，穿衫也好，做大炮也好，习惯也好，拢总学西洋的啦。这是我想和你讲的，我初级班拢讲啊真清楚。我们一执政，我跟你保证，我一定要派一两千个人去德国。想我来要去别位，我去德国学伊的好的文化，学倒转来。你免讲吼，柯文哲讲，就去外口学免，照抄不误，倒来就好啊。咱外国做遐久，做会好，你就免。用你的头脑啊，唔免去研究啊，提转来就好啊。例如，德国啥，囡仔为小学读起，读到博士拢免钱，咱做会到呢，唔是做袂到呢。我老早伫初级班嘛，甲恁讲过啊，用蔡英文调啦，也做阿扁也较好啊。我甲你保证，绝对无多，因为伊无阿扁的巧，阿扁足巧足聪明的，阿嘛较贤读册。蔡英文的结果啊。一定会比阿扁更加害。两个代志，你甲看两个代志，就好第一，东山伊提倒来无？我听好甲你小叔，1993年的时阵，东山查了的结论是9637亿，啊，昨个报纸写讲即摆剩166亿。这民进党敢那戆啊呢？敢那白痴呢？我跟你讲，国民党的东山都爱咱台湾民进党执政的时阵，我免遐麻烦，直接设立军事政府、军事法庭，一礼拜就解决了。带着遐麻烦呐、啊，规定国民党你袂提的，哪准是东山？这些钱，什么人给你买的那些钱要吐出来，你去找国民党拿。你听有吗？可比说，张荣华不就买那个中央党部有吗？变成他的张荣华那个。啊，你看你买多少，国民党行张荣华，那个东西要拿回来，那就解决了。哪有那么困难，一礼拜就解决了。啊，国民党没钱，啊没钱，白赔啊。伊个钱即马拢伫海外，安尼拢知影，恁即马拢不爱讲。所以我讲民进党哦，是真的没有智慧的一群人呐、啊。干那边爱宽你啦，甲恁骗了以后，叫恁转票给伊，足够的。白插话也乌白讲，好来，下一张。这张，同款啦吼，同款是一种迄个叫做。United States 的美国 CIBO 民事机构啦，这美国的民事机构，啊，这完了发了啥？伊这跟刚才发了这外交人员啦，啊，这是发了琉球的，琉球和咱台湾拢一样，哇，拢完全一样。过来，这个更加明显。这张呢，电管写写 Occupy Taiwan， 台湾占领，也卡写 Chinese Exile Regime， 老早中华民国在台湾，伊就讲伊是流亡政府啊，啊，伊发这个证件，予中华民国的人使用的，啊，这是同款，
台湾居民的旅行证件。所以我上课美国有在听的，我连续跟说两次，你如果没有华族了，我不爱做了啦，我不跟你玩了啦，啊，那同心说就是真的啦，我就烦恼啦。我怎么样，啊，我怎么要跟我们的同心说，我爱笑啊，好气，我说拜托你不要这样啦，这是政治上有时候真真假假啦，但是可以跟你确定的这样的事，执政以后我只有能够继续领导各位三年到五年，本来我说这阵我都要死了，你会记得吗？啊，这也大家在烦恼，不知道你烦恼什么意思。啊，现在就没办法跟美国说条件说好了，好，三年到五年我继续领导，说我的领导怎么好，您感觉好吗？有哦，怎样？好，来，过来啊！这张哈，这是琉球的啦哈，琉球的迄个居民的旅行的证明的文件啊，过来。啊，这张呢，顶管然后写一个台湾澎湖岛屿，啊，这琉球列岛，啊，这是国际的旅行证，又分啊足清楚的。我跟你说这些东西我们都不会看，尤其是当时1952年古今涛和平签约以后，这些东西中华民国人收收起来，你看不到，那时候你如果有这些东西你就要清晒，我不会骗，到现在他也不会让你看，那不是我们要一个逼跟美国说我要发旅行证件哦，你如果没拿出来给我看，我黑白给你发了，看你要怎么样，他也会怕，因为我们是合法的，我们是合法的，啊，有的人更怕，要跟你说，你台湾民政府不是合法，我已经不会跟他们辩说合法不合法，有那张证书你有看吗？ TCG Foundation 的那个证书有吗？台湾民政府的基金会，啊，基金会就合法的时候，台湾民政府怎么是合法？这推论就知影，台湾人戆戆戆到这款的程度啦。啊，过来 ，Republic of China， 这一直在演变。啊，这吼、哦，美国人啊，这话 ，United Nations 联合国发的。注意看啊、哦，一下写写 non-state， 不是国家的 passport。就是为开始甲演变到后来发的这个护照，啊，琉球嘛是同款，琉球甲罗威亚嘛是同款，安尼这是规套的，你看啊，规套的。啊，所以咱台湾民政府做的工课，坦白讲，台湾民政府最后的这点，最后的这点哈，如果啦哈，无这点，台湾民政府规个论述哈。好像一个那个拼图啊，欠一角，现在这角就是这角，给倒下去，出来了，真的。啊，所以我们有这角以后啊，看到这些东西烦恼的人是谁？中华民国，农民工，啊，还有什么人在烦恼？蔡英文，一直派人来跟我们说啊，蔡英文是台湾人啦，你好做啦。哎、欸，伊是要做啥哈？伊要做，伊敢做台湾？唔是呢，伊是做中华民国呢。伊敢有甲你讲，伊是台湾总统？无呢？你选会选中华民国总统呢？你甲看王毅前几工伊安怎讲？伊喺伫美国咧访问吼，喺人家访问时，你听好哦，王毅是安尼讲哦。一个所在，那用伊的宪法去选的人，选掉以后，爱遵守宪法的规定。宪法若无规定，袂当乌白做，是不是？在台湾的媒体就甲变。王毅承认中华民国宪法，差有够侪咧。我讲一摆，王毅人是安尼讲，所以落摆哦，台湾的报纸甲写王毅承认中华民国，中国正在下令因20几个通讯。哈，隔天刚传拢点点，
你算台湾吼、哦，这个国民党哦，因这人乌龙蛇刀啊，乌龙蛇刀，即马蛇甲民进党嘛咧学甲出神诶。哦，中华民国现中国升级版啦，升级版啦。安尼出马英，这个名啊，这个蔡英文会当做足久诶啦。那可怜到这款程度嘞！我阁甲您讲，花然伫顶回这集讲一句话，伊讲有一个医生，日本人吼、哦、是医生的迄阶级伫幕后身真低啦，医生很程度，迄个阶级吼、哦，武术较悬啦，啊，医生的阶级很低，老爸医生伊煞走来这个补习班吼、哦，要学学问。伊甲讲吼，即、這个补习班的妹妹甲伊问，用什么大人呢、啊？伊这人也要做迄个地雷。伊讲啊，你敢毋是做医生？啊，你还要放弃，要来遮甲阮哥哥这里学这个学问？伊讲吼，伊感觉日本这尼啊弱，海外人、国外人要来甲咱欺负。咱若无站起来，日本有一天去用消灭你。我问你咧，咱台湾人有几个人心内也要讲，咱台湾人无站起来，会去用消灭去？咱有几个人在？咱有几个人在？你想看卖啊？没有几个。啊，那知影要安怎？唔知影。啊，放我去啊！你戆戆一下性命，一日趁钱趁钱趁钱拢创啥？交税金，哎，这点你今嘛较巧啊！税金本来免缴的啊，啊，你今嘛免交税金。今日无台湾民政府，我跟你讲，后壁这张戏足好看的。台湾人死，没有后代，我们也不能有同情心。台湾民政府所谓这本土台湾人，应先该得到政权才讲，其他都不讲。啊，那你破坏这些人哦，你免烦恼。我们执政以后，绝对会对一些人给予很严厉的处分。我给您严格给您保证。这是诺贝尔联合国发了，这个叫做台湾人的。旅行证件啊，这是一个 Republic of China， 伊走来遮以后，因为流亡去了嘛。但是台湾不是伊土地，所以 non state， 伊无土地的护照。啊，日本无同款啊，日本伊当时交予联合国托管，所以叫做 trustee， 伊交给联合国托管。国金山和平条第三条。啊，不要够无？好，来过来。啊，过来哈、哦！这张拢总共款啦，这就是旅行证一日发一日发一日发，到落尾来演变这个形。咱现主席的旅行证，美国嘛已经设计好啊。咱即马是干那？你等那个机器，哦，讲着机器，吼、哦，你拢唔知影咧？旅行证的迄机器偌尼啊困难咧？啊，我来跟你讲旅行证哦，咱现在旅行证有晶片，你知嘛哈？啊，晶片顶管有无线安天啦呢，天线呢，你们相信吗？你捌看嘛？当然唔相信。我跟你讲哦，这个天线在迄个晶片一边啊，啊，所以。这个晶片要夹落伫护照的内底，我头拄仔都未记得摕迄本护照来互恁看。恁敢问台湾？哎，中华民国护照有无？摕一本照啊，有啊。好啦，快紧啦。迄个护照的上盖下骹有一个细细角角有啊。人讲迄是晶片嘛？迄个你骗的。迄个所在无放晶片，晶片伫倒伫后壁。后边的迄、那个接缝的边啊，哎，对，后边，啊，咱拢唔知啊，啊，遐一本，摕来照咧，赶紧，哎、欸，你有物件有背落哦？
嗯，我即阵在甲恁讲吼，在公开底下你讲吼，中华没有气势，我讲，一话到我一点气势，全世界无人安尼在甲吐槽的啦。这个是晶片的标志，伊讲我这本，你这本摕到海关，海关甲你扛的，你做着啪一就走出来，这个是靠晶片，晶片底下。这后边这毛一个乌乌的晶片的样子哇，这内底无物件，你有惊一条无？我甲你偷工地道，你吃？你吼，你手若较敏感呢，你甲摸看麦啊？哎，对对对，有一块放在这。啊，这个吼，这个晶片无线电，有迄个安电啊，天线呢，所以这块吼做较足精密。咱本来甲这个公司咧讲吼，我要甲你买这个晶片，偌臭屁呢？伊安那甲我讲呢？伊讲吼，你拿出国家的证明，我才卖给你晶片。咱要甲买晶片，照道理我要甲你买物件，你要卖物件，你无甲我对我较好个，敢袂使？袂使嘛？他吼，足可恶啦！伊讲哦，你不是国家，你不能买啦。安尼免啊，我就去摕一张证明。咱伫美国做摕一张证明，啊，甲摕迄个高等法院的判决，迄个物件互因看。我是台湾民政府，我要发旅行证件，所以我一张伫讲，我伫惊讲讲袂通，就是爱伊只物件啦。所以我甲美国伫甲订，就讲吼。那你这你两个不爱话，我要死啦！有效嘞，因为足惊我死的，我无你骗。好嘞，啊，即马来，拢通过啊。迄美晶片呢？伊讲哦，全世界差不多一百间的国家哦，有伫用这个晶片的啦。全世界上盖税的护照，对一个你怎？你们有看卖吗？不是。美国那有水，美国足肉，那迄无好看。伫迄个欧洲的啦，啊，全世界吼，全世界，遐晶片公司买回来的时阵，你讲安尼好了，我可以卖给你啊，你先通过了。啊，请问你爱买50万分还是100万分？50万分，他敢莫笑？咱身份证头一年几分，你知无？一千，迄个国安局哦，说你迄个公司气到要死，伊讲我八个人，你甲你做一年做1000分，伊讲我要把它关掉。好佳哉，杨尊哦，毋是干那做咱个，佫做一个科威特的，人科威特200-300万分哦，2个月就做煞去啊。咱的这个新闻诶，旅行证件哦，爱1分1分做，啊，买两只过去。这个晶片台先为这个桃园这个咱的办公室，美国来给咱设定，为这输入直接输入美国，伊将伊输入内底，甲灌入去迄个晶片的内底，迄有过去。所以呢，坦白讲，这方面真的是高科技，唔是讲我以前就是讲是足简单的嘛吼。我想啊，护照哪有啥？凊彩印嘛有法度。即摆我要是创一个晶片，你就倒去啊。但是我跟各位讲，咱所有问题拢已经解决了。啊，即摆哦，即摆刚欠一项俩，就是啊，钱啊，你慢慢还落钱，明仔就拢解决了。啊，这解决哦，是咱这同心。我有讲咱的同心哦，足过分的。因为我跟他们说，来，我们的机器我们大家公家出，后次赚的是公家本，哦，这句话很好，台湾人，如果说要公家本钱，大家都买了，我本来是跟他们说明天已经截止，我跟你说，拜二就开始有人来交钱了，他怕他没去，因为我只买了20分而已，免遐侪钱嘛，
啊，我讲安尼啦吼，一家己买的，你想嘛吼，中华民国的这个迄、那个护照吼，一分偌济？1,300块。啊，你若不要怎话，即马起价是临时啦，要爱啦，3点钟够要滴的，啊，4,900。啊，这你学咱呢？咱是收6,000，在1,000是州内底办事费，咱真正收是收5,000。啊，那要伊中华民国1,300块，会咱托足赚足侪呢？那童心哦，头脑是要求好啦。我要投资，然后伊派甲我讲吼，啊，赚的咩喏？伊嘛知影，我不可能贪污啊。啊，所以这个赚的啊，公分嘛，对不对？来分嘛。啊，所以讲好，哇，贵庚刚到，大家拢交钱来啊呢。已经超过一半以上了呢。啊，因为吼，即卖遐人也够唔知道，伊明仔才有开约嘛。遐明仔若来吼，伊就讲，阿先生，我来无问，含咱的志工都要投资啦。啊，你也袂当讲不可以啦，对吧？啊，干嘛足辛苦的啊？好啦，想讲好啦，互因赚一块啦。但是袂当一直赚落去啦，哪可能讲？本钱收倒来，搁赚咧3倍、5倍吼，安尼应该会使啦，袂当一世人直直要共赚起啦。你安尼讲还有理无？恁嘛足歹心诶，恁无参加较歹受，参加一点讲吼，阮都爱赚一世人诶，所以我原来要甲咱各位讲，咱即摆有两项钱，一个就是抗美案，抗美案嘛，外口嘛，伫甲咱，伫甲咱迫害呢。讲啊，账目不清。嘿，我跟你讲，我秘书长啊，头脑要求好，我老早就知影这套啊。所以呢，你若交钱50,000块以上的，我拢一定一个什么物件好咧？感谢状。啊，这感谢状，那感谢状表示这个钱啊，清楚啊。你随时听我来看，不过是安尼，你干会当看你的部分尔。可比讲，你出20,000。当时给你汇出来，我给你看，回去美国的咱的律师的账号。啊，你讲我要看别人的，会使无？未使的，这有道理无？你嘛拢有赞成嘛，对不对？你要看你家己，有真济人哦，出钱不爱防灾。啊，这么讲，咱的童心真的很好了。某童心提钱来跟我讲啊，我足感动的呢。伊讲吼，秘书长你真辛苦。我这的钱哦，你免发感谢状，你家己收去用。我会惊呢，我歹势歹势，我无要甲你收这个钱。你若真正要给我一定爱你感谢状，我甲你藏伫抗美案。我是安尼想啦吼，抗美案等到我们赢的那一天，听好清楚哦。啊，即嘛有诶，要赢的那一天哦，我讲，你若交1块，我还有1块的正台币。正台币恁知无？哦，恁上个拢知影嘛哈？正台币1块等于美金1块嘛？这就是我们执政以后，我们会发行正台币。安尼呢，外口的人呐唔知啊，讲你交20,000，我还你20,000，拄啊好。你听有意思无？因为我不爱和人讲哦，啊，你台湾民警我大拢看到钱啦，唯利是图。啊，但是我呐叫你捐偌济，还你偌济。你感觉会足满意无？我等下你卖面先卖泡啊！你有满意无？一拜托30几倍啊呢！把握迄个机会，好、哦、有那个机会了。啊，这个机会他们讲难以我吼，我嘛会使讲拢卖给大家人参加呢。咱即嘛报名一个买旅行证件有1,800个，啊，一个人收6,000块。超过啊！买基金的钱我有啊，我那就按开放这买东西啊。恁听有无？但是呢，当心那当了钱拢足巧的，所以我会互你知，你有出钱，啊钱开始就大大行，无然后刚开始就差不多还光了啦，迄一个意思尔啦。所以我即马另外规定，你若出50,000的人。你若讲5个人出国，当然袂使。你定爱用1人做代表。你出50,000，一个代表，
你要介绍两个同心来上课，安尼有公道无？很公道嘛。哦，你干那要趁钱，啊，你对台湾民主没有贡献，这不行诶，对不对？我喜欢安尼讲，吼、哦，台北州，台北州吼，那讲到趁钱，比上较高。我无甲你骗啊，台北州现在头脑拢足好诶，因拢也要省，诶，这是趁钱。今日宣布，明仔就来交钱。啊，普通时拢讲伊无钱啊，食饭餐费吼，叫伊讲加落一寡钱哦，惊着。啊，足奇怪呢！啊，你家己食饭免落钱诶？你听我意思，其实我看会出来吼，咱规个台湾吼，一家诶人诶所在心态，虾米人上届迄个慷慨啊，上届有疼心，你敢知啊？又袂着啦。哦，不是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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我跟您讲，宜兰州宜花东啊，你知宜花东人真少，对不对？因的餐费到即摆已经收偌济钱，你又袂着咧，百外万啊！敢那用餐费尔呢？足甘心的，对不对？所以我定定呐，你开我就甲学咯。我恁前，你等下听我甲所有同心讲。有够甘心啦！啊，其他的州呢，拢差十几万啊。当然啦，吼，十几万，因为伊要付储水、水电。啊，上个重要的是，大家唔敢出钱啊。所以有阵想讲吼，我想想想啊，算了啦，就是讲十几万啊嘛，无要紧啦，因为很快会执政啊。最近六个大洲已经变成十二个小洲，我已经要求各州立刻要完成600位。谁先完成，我们先报给美国军政府。啊，其实现在每一州都有千多个人了。啊，这部那些人全受完训以后啊，全不见，都跟他说，当时这种我当时出现，我说你不可以这样啦，可不可以你现在这部你的职务是什么科长还是什么局长？啊，你拢无要对这个工课下一挂心思，啊，你拢无来这周训含大家人谈周会，啊，执政的时候你免执政啦，我问你，你没有办法执政啦，敢不是？所以，啊，咱即摆现准时是晓六礼拜一届聚会嘛？六礼拜甲见一摆面，敢有过分？六礼拜来这交2000块，人这头家一定，你让你吃饭，让你睡，所在让你用，跟咱民宿同款，交2000块，啊，够过分？哎，你唔通讲个呢？咱的旁边的人都开都弄歹话啊呢？哦，为着交2000块，偌济这个同心哦，都去卖厝甲卖土地。哦，我实在。我唔知虾米人吼、哦，为着要交2000块去卖厝，啊，甲卖土地。但是我甲你讲哦，你讲土话无唔对，但是呢，接到这种的人诶，心无同款啊，会有影呢吼。我去转讯七八届，交10000几块，啊，你无想讲迄是一年内底交的呢？美术馆做一摆迄款型呢？所以呢，我在想吼、哦。台湾民政府要建立一个新的文化，你若真正这样一哭，你就卖来嘛。咱无用选举的，敢那美术花然迄个电影伫讲的，因迄是要用武力的呢，牺牲性命去爬起迄个黑船，落尾去掠关，25岁就跳起啊。因老母叫伊讲。逃走吧，逃走吧，一波哎！因为我会对到外老师，我不逃。落在西地来的，监狱来的。今嘛呢，日本人从一大个所在，因他是开一、那个、迄、那个、迄、那个泥巴的一工厂，底下给立一个碑，啊，有记有记得啦。后摆台湾民政府完成，我继续领导3年到5年。哪一天我如果去上帝的身躯边啊，我如果能够一样立一个碑，我就很满足了。啊，连碑都不刚好立哦。
无啦，我跟你讲啊，不是我跟你讲啊，唔免什么纪念，迄种面一个碑就好啊。让后代人看到讲，对台湾这块土地，我有出着力。咱家的东心嘛是同款啊，抗美案50,000元以上的，我拢个刻用台币就个刻啊，你拢看会到。你想嘛，如果我们账目不清的话，后摆免啊刻迄个底下。头一摆过2002年10月24日出的钱，迄当咱一人出10,000元，刻迄个板刻伫倒。您来台湾民政府入来的时候，有一个台湾民政府。那个戏弄去的后面你看看两名字228个人的名字上管了。我们做事情，我们做一个革命家，钱跟意性要清清楚楚。你看国民党那些年轻人说去酒夜店，还没开始就去夜店，就跳起来的话，对一个人要给他磨灭，很简单，钱跟意性你就倒了。所以我上课常跟您讲，你要做一个革命家，钱要很清楚的。所以我做钱一定很清楚，我不摸钱，但这个钱一定清清楚楚，一角银就是一角银，记得很清楚的。所以呢，要跟咱各位讲，您来这个单位，算你的三生有幸了。过去有真多人用宗教的力量。叫大家人来，吼、哦，讲什么道清出一个签诗，叫大家爱去台湾民政府。啊，即马讲道清阁出现个古灵八杯，三个上杯，叫伊爱来。透好，洪泰啊，坐船来上课，我印象足深的。我啊，你洪泰你来要来，啊，你唔知啦。我甲阮古灵八杯，八杯哦，三个杯叫我讲今一定爱来。啊，这吼、哦。这种的故事我听很多，但我要跟咱各位讲，等于是我已经肩胛头有6,000-7,000个人的文明，我不会随便。旅行证件发下去，中华民国爱倒。本来先卖遐欢喜，中华民国倒，对咱若无训练就好，对咱不一定有好处嘞。老百姓3个月、6个月给他变个倒呢。咱本身要先徛好在。台湾民政府发这个旅行证件，你想2-3个月前，联合国先给你宣布中华民国护照、中华民国国籍不予承认，有无？后壁迄方面就讲啥？欢迎台湾人持用台湾政府身份证来联合国参观。啊，台湾政府身份证是最一份。就咱一份啊！你甲剃分甲睇看，我们的身份证你也好看。我们的身份证、身份证呐，你嘛个拜托诶！好来，你看哦，台湾 government 就是台湾政府，写写中文台湾政府身份证，你看啊，这份呢，咱去日内瓦。可以去，这种确实的代志嘛。即马伫欧盟，拢会使用咱结婚，但咱即马问题是对呢。包括美国，咱这边有一个医生，妇产科医生，伊是台中州即马转去新德州的林医师，咱的参议员，伊等于美国，伊足趣味啊！伊吼，伊讲，我要来试看秘书长讲的对唔对？护照买好，伊前几天摕迄个咱的身份证，甲拄去，好迄个海关呐、啊，海关是足怕的，你着知影。海关看到一张啊，才笑出来。你怎么有这一张？恭喜你有这一张，但这张我要给你带去那边带你倒。你有没有其他的东西？我可以帮你盖章哎，安得不多啊，一只铁。中华民国护照出来，好得意呐！啊，有迄张以后，海关对伊足客气的，伊无管人别人伫排队，伊甲指导讲：啊，你表安怎填？安怎按迄个字母？吼、哦，迄、那个
要提要去美国的时候，也叫你填讲你要带东西啦，带多少钱有啊？啊，一行一行加加。伊讲伊足欢喜的，伊说从来没有碰过美国海关这么亲切。啊，谁来足亲切？唔是医生要水啦，这张内底只啦 ，USMG 啦。我还讲，我们没有看到美国军政府啊，有啊，伫遮都有啊。啊，我今日头拄仔互恁看诶，迄当阵诶旅行证内底，来头拄仔迄看诶第一张，互恁看 USMG。你有看哦 ？USMG 伫遮，安尼有啊无？啊，佫较简单呢。你看电影，你有看到军事法庭有无？军事法庭的主管是谁？主管军事法庭、军事审判的法庭的头什么啦 ？USMG 嘛，美国军政府啊。安尼清楚啊，所以吼、哦，外口的人甲你讲，叫你秘书长敢讲 USMG 伫倒，往伫遮，伫咱的身份证后壁。前面没有。对，咱拢有啊，没有错啊。啊，就是讲你无上过课，含咱差足多的。所以我要甲咱各位讲。当然，他们讲哦，那依然很主席这六七天的下关哦，要给你改变，要给你新哦，噶无遐简单啦，已经无遐容易给你洗脑了。你做你讲啊，你讲，敢那亲像迄个花坛内底迄个医生讲的啊，我要追求的真理，就是爱照老师讲的，我这条路直接行去就对啊，你就可以看得到。所以我今日呢，这个高级班的第一节课，无讲啥，干来要讲你讲旅行证件的来源。旅行证件方面拢用好啊，只不过是我袂当互你看，因为咱大家拢足计较的。我若互你看，你另外翕相的，明后壁一点钟久啊，全台湾拢有啊。我无甲你骗啊，全台湾都看得到的。啊，我即摆暂时，因为咱咧过去入来，啊，佫经过差不多60天、45天到60天，迄本才会当出来。好、哦，所以呢，小可较原谅你，迄当阵才互你看到。啊，我甲你保证，足水个。啊，内底有 USMG 这四字，啊，好冇？即只个你想讲请各位同学用再次掌声感谢秘书长带来的演讲。我们下课休息5分钟，8点准时上课，谢谢。拄只听到秘书长讲的有欢喜无？哎、不错哈、大家越来越有信心。但近几年讲，台湾民进党在做的是对吧？法理革命嘛哈。但是革命积极哈，大致上 OK 啦，讲革命。可是革命有一个前提哈，它叫 revolution 嘛哈 ，revolution。革命是通常在什么地方会产生革命？就是你这个国家有主人嘛，啊，比如说国王对你无好，你要换嘛，对不？啊，这叫革命嘛，对不？但是那个情况不是一个主管的国家，所以在某。